请大家打开讲义第123面，我们看子二的颂和领父家业新欢喜啊。那么我们一个三界的凡夫啊，在操作拳法跟实法，我们要把重点放在拳法，因为这是现实问题啊。因为成佛对我们来说还是一个比较次要的啊，那解决生死问题是比较急迫的啊。那么我们知道拳法的操作，它的核心思想在安稳。那么安稳，当然我们从修学的次第，我们一开始会从断恶修善来追求安稳啊，就是我们修行善业来消灭这种罪业的不安稳。所以我们刚开始是怎么样，以善法为助，就是把善法当家啊，就是等于是在心中啊做了一个茅棚，以善业为茅棚来抵抗生死业力的伤害。但是善业有问题啊，你今生做义工的时候你那些很高兴，对不对？因为善法会让你欢喜，你来生更高兴，因为来生会得到回报，大富长者，大国王。所以以善法为助会让你今生安稳，来生安稳，但是第三生就不一定了。因为你造善业的时候心有所得，你有私心，你有这个我爱子的私心啊，你造善业你可不是为了别人啊，你可是为了自己的快乐，你为了来生积极吃粮啊，所以你这种私心的结果啊，就有可能让你第三生堕落，因为你第二生享受放逸，第三生堕落。所以善业啊，它是不安稳的，就是说它只是暂时的安稳，你造作五戒十善让你今生安稳，来生安稳，第三生就不安稳了，所以这个不是真正的安稳。所以佛法为什么没有把善法，也说应该五乘，为什么没有把善法当作拳法？因为它的安稳是暂时的。好，那么真正的安稳，它的起码的标准是我空的真如，就是通过无常无我的智慧，把这种主宰性，那种常依主宰的我拿掉，生命谁说了都不算，万般皆是业，半点不由人啊！你身体会健康，你可别以为你是保养得好，保养好的人多了去了，不照样得癌症是吧？因为你前身呢没有杀生的业啊，你保养的好是因为刚好是这样子啊。你要杀业重，你保养看看，你吃保养品看看。所以我们今生总是觉得我可以主宰人生，我因为努力所以我的事业很成功，那是凑巧，努力的人也很多啊，那是你前生有布施的善业。所以我们今生的造作只是一个助缘啊，所以人生是不能主宰的。为什么诸法因缘生，如果可以主宰，那诸法就是由我来生出来的，那就不是因缘生了啊。所以我空的真主就是透过无常，因为人生会变化，所以是痛苦。既然人生会出现痛苦，表示你没办法主宰，你会主宰，你不会让你痛苦的啊。所以无常故苦，苦即无我，证得我空，这是第一个安稳，这是真正的安稳了。就阿罗汉的四念处是第一个安稳啊。但是安稳以后，佛陀就开始要慢慢怎么样，让你会前入死。从一种安稳到继承家业了，成就功德。那么这个地方很重要一个过程，就是从空性的安稳到真如的功德的开显，有一个思想是很重要，就是法空的思想 Bodhis。 这个我们待会再说明，就是说你没有法空，你没有建立无所得智慧，你空性到真如转不过去的，
就像那个朱子一样，他掌管的财务，知道那么多珍宝，他还是只宿草庵，他还是在外面睡觉，他就不回家啊。所以我们知道，从我空到真如，它一个很重要的过渡叫做法空啊。我们待会经文讲完再来说明这个事情。好，那么领父家业心欢喜，这个地方分成两段。第一个，和领家业，先领之家业，就是先经过方等波雷的消除法执，隐匿的和受命领之。看经文，佛斥我等说最上道，修习此者当得称佛，我称佛教为大菩萨，以诸因缘种种譬喻，若干言辞说无上道，诸佛子等从我闻法，日夜思维，精勤修习，是时诸佛即受其记，汝于来世当得作佛，一切诸佛密藏之法。那么当这个穷子成就我空的真如以后啊，他的身心已经安稳了，生死问题解决了，那现在佛陀要他是功德的问题了，现在不是只是安稳而已。那么佛陀就教导我等说无上道，佛陀啊就请声闻人啊在波雷会上替他说大乘的波雷法门，讲到我空法空一切法毕竟空的思想，而且赞叹了、修习此者当得成佛。你一个人要成佛，一定要经过我空法空的这两种智慧的加持啊！我成佛教为大菩萨，以诸因缘种种譬喻，多观言辞说无上道。那么我怎么能够说呢？声闻人他认为啊是成就佛陀的加持啊，那么来为这些大菩萨们来讲这种二空的思想。那么诸佛之等从我闻法，听到这种二空的思想以后呢，可以说是日夜思维，精勤修习啊。他不但是修二空了、他是因无所住，他还得升起心嘛，发菩提心，广修六度。那么透过菩提心空正见呢，视之诸佛即受其记，开始受成佛之记啊。如意来世当得作佛，一切诸佛我秘密之藏。所以整个二空的波雷法门是密藏之法。密藏之法就是说，其实法空啊它还不是中道真如，因为中道真如要把心性显出来，空性是个法啊，但是呢法空呢它能够密全真如，就是真如的法是含藏在法空当中啊，这个地方值得我们注意的啊。所以这个地方呢就是说明了佛陀为什么是把它从一种我空而带入到真如呢，中间很重要的桥梁就是法空的思想，而这个法空的思想是密前真如实相的，叫做密藏之法。好，我们看最后一段。那么这个声闻弟子啊、来讲波雷经以后，他自己是怎么感觉啊？看经文，但为菩萨演其实事，而不为我说思真要。其实当初的声闻人呢、他并没有完全投入的，他认为说佛陀是要我讲给菩萨听的啊，以因无所住而生极心，广修六度啊，这个跟我没关系的，我还是修我的偏空涅槃，我还是安住我的涅槃极境啊。所以这就是为什么他领父家业以后呢，他还是只宿草庵，他还不住在家里面，他还是在外面搭个茅棚在外面休息啊。好，我们解释一下这段经文的核心思想，就是整个其实我们知道啊，教化不一定要针对性啊，因为你针对性它反而反弹，这个是佛陀的秘密教化，就是说表面上佛陀要声闻人去告诉菩萨，其实佛陀是要让声闻人啊自己去欣喜，这种潜移默化，就是他就是让他自己去欣喜啊。那么为什么说法空思想对他回归真如这么重要呢？因为法空思想他所诠释的就是一切法无生，这是一个他的思想的提升。声闻呢一开始是认为什么诸法因缘生，因缘生就很难记住真真如了，因缘生就有所得了。你看诸法因缘生，诸法因缘灭，
你要么得到生死，要么得到涅槃，两种而已。因缘升起的时候，你要么就融入生死；因缘灭啊，你执着灭相，那就得到涅槃。所以说法因缘生，生命就落入对立。人生只有两种选择，要么生死，要么涅槃。就诸法因缘生这个智慧啊，它是要在提升的，提升到怎么样？一切法无生，这个就是法空的思想。其实一切法无生是很重要。好，有一个禅师啊，他送法华经的、送法华经，他送到诸法中本来常自即灭相，就产生疑惑了。这诸法怎么常自即灭相呢？你看我这个无印，我这个人，我可以吃饭，我可以睡觉，我可以拜佛，那么我都是在造作，怎么讲才是即灭相呢？明明是诸法因缘造作嘛。那么他就把这个问题啊问他师父，他师父说去，我不以儒道，我不告诉你，叫他自己去参。他从秋天参到冬天，从冬天参到春天。突然有一天他在禅堂打坐的时候，春天到的时候，他听到黄莺的叫声，他突然间开悟。他讲一个偈颂说，诸法从本来常执即灭相啊，春至百花开，黄莺鸣柳上。他这个怎么样？心性显出来了。我们解释一下，诸法从本来常执即灭相，就是说一切法本来是毕竟空的，毕竟空以后，一个人一定要把自己逼到毕竟空以后，才会怎么样？才会毕竟有啊，所以才会春至百花开，黄莺鸣柳上。凡夫从因缘里面得到了三界的果报，二圣人从因缘生里面得到的涅槃寂静啊。但是这个都是一种执取，凡夫更严重，是我执。二乘人叫做法执，你执着涅槃也是法执，所以用无生来破法执啊。你一个人知道一切法毕竟空啊，你那个心性才能够，一念心性才能够，才能知道万法唯是一心。所以诸法因缘生是最低最基础的，诸法无生是中间。你知道诸法无生，你就知道诸法是唯心所现的，大概就可以知道，就再往无声再切入，就是春至百花开，黄莺鸣柳上。那一切法就是声音相状，就在心中就现出来。所以说啊，以无舍得为方便啊。其实大乘佛法对无声是很重要，你契入真如要无声，净土中的感应道教也是要无声的。我遇到是说，你要真正抵达无生啊，要不然你怎么说你众生业障深重，弥陀万德庄严，你怎临终怎么感应道教呢？你要把因缘拉到原始点，就是因缘没有生之前，因缘诸法是因缘才生嘛，对不对？那因缘合合之前呢，那就是无生了、啊。就这样子啊。所以落实无生无不生，你一定要把自己的生命一定要拉到无生，然后你才能够契入一心真如啊。就这个是个关键啊。所以佛陀讲法空思想来破这个偏空涅槃啊。好，我们看隐乐的核心无所需起。好，那么前面是讲到用波雷的无生观啊来修一切善法来成佛。那么穷子对这样的一个法一开始是没有虚取，只是了知而不虚取。看经文，如彼穷子得尽其富，虽知诸物心不虚取，我等虽说佛法宝藏，自无志愿亦复如是。
那么这就好像当时的穷子啊，他靠近父亲啊，父亲让他扫厕所，厕所扫干净以后让他掌管珍宝啊，但是他内心不吸取，他只有了之而不吸取啊，就我等虽说我诸法宝藏啊，就是二空真如密前实相，所以它是一切佛法的秘密之藏，但是我对于这样的二空真如所显的六度波罗蜜啊，自无自厌亦复如是啊。其实这个地方前面有说过，他为什么不吸取呢？因为当然两个理由，一个是年纪老迈，第二个得少为主。因为声闻人以为说啊，他以为这个继承这些珍宝啊，还要种种的造作，所以他觉得年纪大了，实在是不堪再去做再做修行啊，精神体力。他不知道这种理观啊，你什么事都不要做，你只要观念改变，观念改变就好，你就能继承家业。他跟前面的前法的有为造作不一样啊，试炼处是很辛苦的啊，修六度也是很辛苦的，但是继承家业是当下一念相应就可以了啊。所以他以为说是还要去有为造作，所以他心无吸取啊。这下面会详细说明他没有吸取的理由。好，我们看经文。我等内灭自谓为主，为了此事更无余事。我等若闻净佛国土教化众生都无心要，所以者何？一切诸法皆悉空寂，无生无灭，无大无小，无漏无为，如是四维不生喜要。好，那么他为什么对于整他领之家业这么多的珍宝，他为什么不生稀奇呢？我等内灭，因为我已经内向内证得了灭地，成就了我空的真理，所以我觉得我一开始就是追求安稳，我也没有要成佛啊，所以我要的是了生死，所以我觉得已经满足我的心愿了。为了此事更无一事，我认为所做皆办的，因为我就是一个穷苦潦倒的贫穷子弟啊，多生多劫深受生死业力的折磨，我的涅槃可以保护我，他觉得这样够了。所以在波罗会上呢，我等若闻净佛国土教化众生都无心的，对于怎么样去上求佛道，怎么去教化众生成就功德庄严啊，严成佛道，我没有好药之心。所以者何？一切诸法皆悉空寂，这个是空三昧。声闻人的空性我们讲过是从无常切入的，你用无常观来看一切法，那没有一个东西有价值的，你就是功德都是无常啊。因为这个无常故苦，苦即无我，所以在整个他这个我空思想啊是排外的，他对有为诸法是排斥的，不管是生死法，不管是功德法，只要有为造作的法都是排斥的啊。因此呢，从我空的思想来看一切法是无相三昧，无生无灭，无大无小，无漏无为。好，他也没有生也没有灭，他没有生相灭相，没有大小，没有好坏的相状，但他是纯粹的无漏无为，就是一种没有生死，那么一种涅槃极境，就这样子。好，所以他这个是这个小镇的空性啊，它是一种严重的法执啊啊，如是思维不生好药。所以我对于整个大乘的上求佛道下化众生，净佛国土教化众生不生好药啊，所以他不能发起菩提心啊，这是说明他这个空性呢、啊、是带有出离心的啊。再往下看，看第二段。我等长夜于佛智慧无贪无着无夫志愿，而自于法为是究竟。我等长夜修习空法，得脱三界苦恼之患，住最后身，有余涅槃。佛所教化，得道不虚，则为以得报佛之恩。那么我等长夜依佛智慧，无贪无着无护自厌啊，对于佛陀的中道智慧没有希求之心，也没有志向之心啊，我只对于我自己的我空所成就的涅槃法就认为是究竟圆满了啊。我等长夜修习我空之法，得脱三界苦恼之患，远离三界的业报身，如今呢是做住最后一生啊，进入有余一涅槃，就是最后还一起果报。
佛所教化得道不虚，则为以德报佛之恩。啊，佛陀教化我的四念处法，啊，我已经成就了，如是呢，如法修行就是报佛恩了。所以他这个是有点得少为主的。第二段啊，第三段看心无厌厌药啊，看经文。我等虽为诸佛子等说菩萨法，以求佛道，而于是法永无怨药。导师见舍观我心故，殊不劝进，说有实力。那么我等虽为诸佛子等说菩萨法啊，我虽然是带佛陀来在般若会上讲大乘的六度法门来追求佛道，但是我对于大乘的功德法永无怨药之心。导师见舍观我心故，所以在法华经之前，那么佛陀并没有说一心真如是我们本具的啊，因为是要保护我的这种偏空之心啊。二乘忍啊，他是因为厌离痛苦才追求涅槃，等涅槃得到以后啊，他就不出来了，就以涅槃为究竟了。他是到什么时候才下定决心离放弃他心中的我空的涅槃？就是他什么时候离开他的茅棚回家住呢？有一句话很重要，就是十方佛土中唯有一乘法，无二亦无三，除佛方便说，但以假名字引导一众生。就说不管你愿不愿意，所有的法门在一念心性的角度来看啊，都是假名假相，一个假相而已。就是说你执着涅槃，其实涅槃是唯心所现的假相，所以他非回家不可了。到了法华会上开示悟入佛的知见了，告诉他说啊，除了一心真如以外，其他都是唯心所现的假象啊。小乘的涅槃极境，大乘的功德庄严，都是唯心所现啊。就是说你领的工资是这个家给你的，菩萨的珍宝也是家给你的，所以你非回家不可了。这个世界上只有一个家，你不能再活在唯心所现的假象啊！所以这个地方用法空破我空以后，他才能够回归到一心真如啊，是这个概念啊。好，我们看丑恶的和富家财，那么他开始肯定一心真如以后，那当然他就珍宝就不求自得啊，正式的法华会上会三皈依以后就给家财。看经文，如父长者知此智略，以方便力柔服其心，然后乃付一切财物。佛亦如是，现稀有事知要求者，以方便力调服其心，乃叫大智。那么佛陀就像前面大富长者一样知子智略，那看到这个珠子长时间当轮回受到痛苦以后啊，既一次又狭裂，所以他知道慢慢来，不着急，先用我空让他安定下来，以方便力调罗其心，让他先稳定，不要那么躁动，然后才付给他一切财物啊。佛亦如是，现稀有事。佛陀也是一样，也是为时施权啊，对于好要恶乘涅槃的人啊，以方便力调伏其心，乃叫大智啊。佛陀先用我空来破除生死轮回，再用般若的法空再破他的我空，他是两个次第，先用我空给他安住，再用法空来破我空啊。所以这个方便力是很重要。这个地方我们讲一个事情来看，就是说空性的涅槃跟真如本性的差别在哪里啊？我们看禅宗一个公案就知道了。禅宗的公案，神秀大师的记诵是时时勤佛事，莫失惹尘埃啊。六祖大师的记诵是本来无一物，何处惹尘埃。我们看这两个记诵啊，
时时勤拂拭，你才能够莫视者尘埃。所以诸位，神秀大师的思想是放在灰尘，就是诸位，我现在问你一个问题啊，有一个镜子，上面有很多灰尘，当然有好的灰尘，不好的灰尘，你会把重点放在灰尘，还是放在镜子？这是重点了。好，就是你家里面有个镜子，你放在灰尘，那你一辈子就能够去管灰尘了，你就看不到镜子了。就是你要看，你注意灰尘，你就看不到镜子了。六祖大师的成功就是他看到的镜子，本来无一物，何处惹尘埃。我举一个例子，比方说我们今天为什么有违造作他永远不就近了，就是说比方说我们年纪大了，有病痛，有病痛，当然你可以从因缘观病痛啊，因为我业障重，所以我怪忏，这也不错，你至少知道诸法因缘生。但是如果你知道万法唯是一心是更好了，就是说因为你从诸法因缘生了，你会落入得失的概念了。因为因果的思想虽然可以断恶修善，但是因果思想会把我们带入二分法，你就很在乎病痛啊。你今天把这个病痛忏为忏好了，但是我们罪业是永远忏不干净的。你过了几年又生了一个病啊，今生可能是牙痛，明年变成胃痛啊，所以你就永远被这个病痛折磨。就是说你今天把这个东边的灰尘擦干净了，明天西边的灰尘出来了，你擦西边灰尘，南边的灰尘又出现了，所以你永远活在擦灰尘啊。神秀大师的意思就是说，本来无一物，何处惹尘埃，我站在星星的角度，灰尘就是灰尘，他把人生当历练。所以安住真如以后，他对任何的因缘他是不迷不取不动，他是把一念，他是站在心性，站在心性呢，你所现的快乐也好，痛苦也好，什么极境也好，什么相状也好，那都是如梦如幻的。所以这就说明一个人有没有回家是很重要，就是穷子他为什么一定要回家才有继承财宝，就是你怎么打工，你打工一辈子，你就是有所得，你就永远是灰尘。所以诸位，法华经告诉我们的观念就是说，你看人生啊，你不能，当然我们应该初学要知道诸法因缘生啊，但是你读法华经啊，你要知道万法唯是一心，你试着从一念心性去看人生，这些都是唯心所现的。好，所以我们修行怎么样呢？就是实践理想，不要去太管这个心中的影像是好是坏，反正我们尽心尽力啊，但是把成败得失可以放下啊。所以这个地方就是说，今天这个穷子能够回家，就是他不再打工了，他回家住了啊，就是把这些得失的概念放下啊，就是不要重视灰尘，回到镜子啊，这是概念。好，好，我们看隐恶的核心欢喜。我等今日得未曾有，非先所望，而今自得，如彼穷子得无量宝。那么我等今日得未曾有，那么当这个长子放下诸法因缘生的，他好不容易得到的涅槃极境，他知道涅槃极境不究竟，放下以后啊，他得到更多啊。我等今日得未曾有，非心所望而今自得，我一开始要追求涅槃极境，结果成就的是无量财宝啊。好，看第二段。世尊，我今得道得果，与无漏法得清净眼，我等长夜持佛境界，始于今日得其果报，法王法中久修犯恨，今得无漏无上大果。那么他今天才成就真正的道果，世尊我今得道得果，
他以前是只有得道，而且是小道，就是涅槃极境的我空之道，他以前是没有果啊。那么到法华会上呢，既得道，就是大菩提，得到中道智慧，又得果，他这个涅槃啊，诸位，你今天舍弃有所得心啊，那这个涅槃就不是极尽乐，那这个涅槃叫做常乐我净，四种功德啊，成就大菩提的道大涅槃之果。以无漏法得清净言，以中道的实相无漏法得清净言，就是开佛自见，成就言教的出处。开佛自见，我等长夜持佛境界，始于今日得其果报啊！我无量劫来持戒，那么修习四念处，终于在今天呢、得到无上菩提跟涅槃的果报。我看第三段，我等近者真是声闻，以佛道声令一切闻。我等近者真阿罗汉，与诸世间天人模范，普与其中，应受供养。那么这个讲到这个得道得果大菩提大涅槃的功德妙用，我等今者真是声闻。声闻弟子啊，以前啊，只能够说你相似于佛陀的儿子，就很像佛陀的儿子啊，但是旨意未成，你没有继承家业。我现在回光返照，回到一念心性了以后啊，其实你回到心性，诸位，你回到心性，涅槃极境没有失掉，但是呢，你这个时候叫做真是佛子，你是真实的声闻弟子。为什么呢？因为以佛道生令一切闻，我可以在无佛的世界示现八相成道。言教出处等同别教出地，可以在100个世界示现八相成道，好，来成佛。我等今者真阿罗汉啊，所以都加一个真啊。阿罗汉是无生沙劫应供，其实四果阿罗汉啊，他只是少份的证得无生，少份的沙劫，少份的应供，只有言教的出处才是真实的无生沙劫应供啊。一诸世间天人模范，普益其中，应受供养啊。你真正的要能够广度众生，才真正能够受众生供养，叫做真阿罗汉啊。也就是说呢，当我们放弃有所得心的时候，其实我们得到所有的东西啊。我们刚开始啊，可能修行都是真的，每一个人都是这样，就像海豚一样啊。我们表演一个好的动作，我们希望主人丢一个鱼给我们吃啊。就我们今天拜忏，我们希望消业障，所以我们就把心呢放在消业障，哦不错，拜忏消业障啊。我们布施，我们希望能够透过布施成就富贵的果报啊，这就正常的啊，就是我们会从因缘观来看人生。但是你这样子啊，就格局就很小了，格局就很小了。你换个方式啊，换个方式就说，我透过布施来开显我内心自信的功德，我透过拜忏来开显我内心自信的功德啊。我们试着从回家的角度来修行，那你就是真是佛子，从佛口生，从法化身，得佛少分，就是同样的拳法操作，但是你有没有回家是很重要啊。就是我们要试着从诸法因缘生到回归到万法唯识一心的概念啊。这个地方就是你看阿罗汉他什么事也没有做，他在法华会上回归一念心性以后，他是既得道又得果，真是声闻真阿罗汉，应受供养。他整个生命法界改变了，他就是改变一个观念，从诸法因缘生回归到万法唯识一心，就这样子啊。好，我们看最后的心二，叹佛深恩。这地方有三段，先看第一段，叹佛大恩莫能报。看第一段，世尊大恩，以稀有事怜悯教化，利益我等无量亿劫，谁能报者？
那么这个地方声闻弟子他从这种全法的涅槃极境转成回归一心以后，变成大波涅槃的法身波罗解脱以后啊，他感受到佛陀的大恩大德啊，所以世尊的大智大悲之恩啊，你老人家能够在我胸量狭小执着心很重的时候跟我讲诸法因缘生，让我成就涅槃，为时施权啊，到时间到了又开显显实告诉我十方佛土中唯有一正法，一切法唯心所现啊，所以怜悯教化利益我等啊，凡夫恶乘这种根钝遮重的众生，无量义劫无能报责啊，这是叹佛深恩难报。第二个说明别名尽心供养，看第二段。手足共济，头顶礼敬，一切供养皆不能报。若以顶戴两肩贺富与恒沙劫尽心恭敬，又以美善无量宝衣及诸卧具种种汤药牛头旃檀及诸珍宝以其塔庙宝衣布地，如此等事以用供养与恒沙劫亦不能报。那么尽心供养当中分两段，第一个讲内财供养，再讲外财供养。那先看内财供养，手足供给，用我的手脚来供佛陀使唤，或者是头顶礼敬啊。那么就像观世音菩萨把佛陀把它放在他的头顶上顶戴佛陀啊，就叫做内财供养。如是的内财供养啊，就是用身口意来供养啊，是皆不能报。若以顶戴用头部顶戴佛陀，或者是用两个肩膀来附和佛陀啊，以恒沙劫尽心供养，这第一个。再看外财供养，或者以美善美好的熟食，或者无量的宝衣，或者种种的卧具种种的汤药，乃至于牛头旃檀及诸珍宝，来用这个珍宝来起这个塔庙啊。在当中呢还用宝衣铺满地上啊，如是等事以用供养，以恒沙劫亦不能报啊。这个是说明这个报恩。天台智者大师天台的藏安灌顶尊者，他讲这个佛恩啊，从三个角度说，我们怎么知道佛恩这么的稀有呢？第一个，他说入慈悲时，就佛陀的慈悲之德啊，就是佛在一念清净心中啊，随时观察众生的根基是否成熟而伺机教化。所以佛陀的大悲心啊，随时并没有离开我们，这第一个慈悲德。第二个忍辱德，忍辱着忍辱一，就是众生善根成熟呢，佛陀随时示现应化，来演说三乘的教法来安稳众生啊。佛陀会先忍辱啊，他不会马上把一些就是你善根没有成熟，佛陀不会跟你讲万法唯识一性，佛陀只会讲诸法因缘生啊，叫你从因缘当中扫厕所去管理家务去成就功德，让你安稳啊。第三个做法工作，就慧前入时，就智慧德啊。当你的身心得到安稳，善大正善根成熟，佛陀以这个一佛乘的思想来导归一念心性，从诸法因缘生告诉你万法唯识一心，而真正的回家啊。佛陀有三德，慈悲德、忍辱德跟智慧德啊，这是三种恩德，是难以报答的。好，我们看忍恶的叹佛实质不思议啊，看经文。诸佛系有无量无边不可思议大神通力，无漏无为诸法之王。那么佛陀有两种智慧，第一个真实的智慧就是一心三观，佛陀自受用的佛的知见啊。诸佛稀有佛陀的真实智慧一心三观，就是佛陀看事情呢，是从一念心性来看事情，所以他看所有事都是即空即角即中啊，要一心三观。那么这种一心三观的中道实相是广大无量无边，他这种清净德，他离相清净，清净本来作遍法界。第二个深妙不可思议啊，他缘聚万德啊，所以呢他有大神通力，而且无漏无为，他这个广大的神通三生四世
无量无边百千陀罗尼门，而且这个呢都是无漏无为相应的啊，它不但是没有过失，而且有功德庄严。诸法之王，它是一切法的根本啊，就是一切法的功德来自于佛陀的众道智慧啊。好，再看下一段。能为下列忍于私事，取向凡夫随意为说。当然，如果我们胸量很小，执着心很重，没办法接受万法为是一心，那没关系，我都告诉你，诸法应缘生啊，你一定要有所得。就是说，你现在要你回家，你有困难，你还是想打工，那没关系，那我就告诉你，好，那布施、持戒、忍辱都有各自各自的功德。那你想取相，那你与其取一个不好的相，那佛陀创造一个好的相庄让你取啊，佛陀用功德相让你取，用涅槃的空性让你取啊，佛陀是可以忍耐你的成长的啊，可以忍一世世的啊，就是佛陀的实质不可思议。看忍三的前置得自在。诸佛于法得罪自在，知诸众生种种欲要及其智力，随所堪任，以无量欲而为说法。那么佛陀在说法的时候是先为时施权，先用权法。诸佛依法得罪自在，佛陀对于一切的有为无为诸法得自在，所以他怎么度化众生呢？首先知诸众生种种欲乐，佛陀施设权法，他一定知道你的痛苦点跟耗药点，就是你为什么学佛。如果你是为了痛苦而学佛，离开痛苦而学佛，那么佛陀会跟你讲无常无我的智慧，让你先远离痛苦。有些人是胸量比较大，他为了创造功德而学佛，那么佛陀就会讲缘起性空的思想，这个空性能够容受 万德的啊。所以佛陀会先看看你心中的希望跟你的痛苦点啊，那么所产生不同的志向随所堪任啊，这是所以才能够用种种的譬喻来说法啊。所以佛陀先观机才能够去教育的，这个是权法。我们看第二个开前显示。随诸众生素是善根，又知成熟未成熟者，种种筹量分别之宜，与一乘道随意说参。所以等到我们众生善根成熟的时候啊，那么才真正的从回归到一心啊，前面是从一心而说三乘，最后有三乘再回归到一心啊。那么到这里等于是整个性解品啊，其实我们看譬喻品跟性解品的观念是两个都是一样的，都是针对顿根，顿根人就是声闻人，他纯粹是声闻人啊。声闻人呢、啊，他的有所心有所得心很重的啊，所以他是先工作再回家的啊。但是我们看，我们下一次开始讲药草一品就不一样。药草一品是佛陀在讲完会前入室以后正式讲前十不二。药草一品是他的观念是认为要先回家再工作，就是你最好的选择是先回归到一心真如，再来修一切的因缘法啊。那么当然这个地方就牵扯到每一个人根基了啊。总而言之，《法华经》的思想是全时不二啊。那么你的权法比例，权法的重点是有所得啊，施法的重点是在众生本具，你不会得到任何东西的，你所有的东西都是你自己给你的啊。那么权法是认为因缘给你的啊，那么到底你觉得到底是因缘给我的比较能够启发我修行的意乐，还是认为说你自己给你的你比较能够接受啊，那么这个就是个人去调整这比例的问题了啊。但是我们先不谈根基，从理论上啊，就是说
你认为是你自己给你的，你会进步比较快，你会进步比较快啊。那你要是认为因缘给你的，那你就是还没有回家了，还在打工了啊，当然也不错啊，起码你可以得到快乐，得到涅槃，得到往生啊。所以到底是全法的有所得，还是实法的无所得？那么这个地方的调配啊，就是说如果你这个人执着心很重，你一定要因缘给你，你才要修行，那你就多花一点时间在譬喻品跟要信解品。如果你觉得我可以接受一切法是我自己的心现出来的，我不用向外求，我不要因缘给我，你拒绝的因缘，那真如就要给你了，就这样子啊。那么你如果说你能够接受我自己给我的，那你就可以注意一下药草一品。我们明天啊下一堂课要讲药草一品啊，所以它是一个是会前入实，先从全法入实法，一个是全实同时操作啊，这两个大家可以做个比较。好，好，我们今天的就上到这里哈。上下文长复再来日，回向。